田再一次明确本贝克曼的战力上限，对抗双果实的黑胡子也有一战之力。在红发海贼团中，只有香克斯公开过所有能力，具备霸王色缠绕攻击以及瞬间移动和剑纹杀。本贝克曼据说也有4皇级别的战斗力，不过出场至今直接参与的战斗很少。去顶上战争救路飞，用枪指着大将黄猿的脑袋，让其乖乖举起双手，不敢继续攻击路飞。可见在大将黄猿的心目中，本贝克曼有能力击败他。尾田也曾经在生命卡中明确表示过，本贝克曼的霸气强度比海军大将还要高一些，而且他还是海贼王中最聪明的人，才有了红发海贼团是双4皇配置的说法。香克斯也对本贝克曼的实力很认可，决定去抢夺大秘宝还得找他商量。当下红发海贼团正在埃尔巴夫冒险，基德从和之国离开后，也来到了巨人岛。之前双方就爆发过冲突，结果是基德被砍掉一条左臂。从垃圾路和本贝克曼的对话中可以确定，当初砍掉基德左臂的人就是红发团的副船长。基德的实力也不算弱，拥有100万分之一的霸王色，还掌握了超人系此果实的觉醒能力。在和之国联手罗击败4皇大妈，赏金也涨到了30亿贝利。本贝克曼能轻松打断基德一条胳膊，他的整体战斗力至少应该有准4皇级别。特拉法尔加罗和基德一样都是30亿的赏金。在圣者岛对战双恶魔果实的4皇黑胡子，前期靠着手术果实觉醒能力，将对方狠狠揍了一顿。黑胡子迫不得已开启暗暗果实，才将罗彻底击败。结果还被开启月亮狮子的贝波救走船长。单单从击败赏金30亿的海贼来看，本贝克曼对抗黑胡子也绝对有一战之力吧。尾田终于公开革命军的全部战斗成员，2人皇父，2人大将，还有2人4皇级。吴老星为何忌惮多拉格？是因为他有一个强大的团队。作为革命军的首领，多拉格被称为世界上最危险的人，他的实力上限至今没有公开。据说赏金拥有50亿贝利，在罗格镇护送路飞出海时，展示过操控风雨雷电的能力。还有革命军的成员都戴着护目镜，推断他吃了自然系风暴果实。目前卡普和路飞都释放过霸王色，也都掌握了霸王色缠绕攻击，多拉格也应该具备这项顶级能力，综合实力应该不在4皇之下。萨博从小就在多拉格的手下成长，体术和霸气都是最顶级的，17岁就能当革命军的参谋长，实力不会在5位军队长之下。吃下烧烧果实后，萨博的实力再次提升，能对抗海军大将藤虎。在玛丽乔亚对抗吴老星和伊姆，顶着6位顶级强者的攻击逃生，之后被世人称为岩壁，整体实力应该不输给任何大将。如果萨博也拥有霸王色霸气，匹敌4皇水准都不是问题。伊万科夫是5位军队长中战斗力表现最多的一位，当年在海底监狱对战麦哲伦，对方拥有准大将级别的实力，伊万科夫没能抵抗太久战败，实力距离准大将有一些差距。还有在马林范多被赤拳秒杀，他的实力最多也就是皇父级别，贝蒂有4亿5700万的赏金，也是所有军队长中最高的一位。他的鼓舞果实对战力提升不大，却拥有扭转整场战斗的作用，只要挥舞手中的旗帜，就能让手无缚鸡之力的平民变成战士。贝蒂的实力还有很大的提升空间，说不定也拥有皇父的水准。林德伯格是毛皮族的成员，擅长研发各式各样的武器，即便开启月亮狮子形态，战斗力的上限也不会太高。卡拉斯一直被认为是最强的队长，吃了自然系煤灰果实，能用煤灰制造有意识的乌鸦，很可能已经将果实开发到觉醒状态。他与大将藤虎有过交战，具体的战斗经过还没有公开。从藤虎缠着绷带的额头来看，卡拉斯的实力至少在大将级别。茉莉是吃了恶魔果实的巨人族，在100年前就是有名的大海贼，曾经被关入海底监狱，创造出人妖乐园后越狱却没被发现。对战被称为怪物的大将绿牛，能用3叉戟刺穿对方的手臂。5位军队长还都有1位副队长，已经出场却没有展示过实力，他们的战斗力应该不算强，最多也就普通海军中将的水准吧。暴君雄也曾是革命军的一员，他的战斗力妥妥有大将级别，曾经介入雷利与黄猿的战斗，让黄猿只能口嗨不敢出手攻击。如此来看，革命军的整体战斗力不会比任何一个4皇团弱吧。轻松碾压赏金10亿的大海贼，被自然系果实觉醒者打伤额头，藤虎居然说自己有实力抗衡4皇。当年在德雷斯罗萨见到藤虎，路飞立马表明他的实力很强，随后藤虎就秀了一波实力，将地面弄出一个巨洞秒杀明哥的手下。后来2人也有过正面交战，藤虎也能压制没开4档的路飞，索隆也被藤虎的气场震慑过。面对藤虎询问赌场的位置时，把手按在刀柄上却没有攻击，反而老老实实的回答说不知道。见到同伴罗被多弗朗明哥抓住，索隆立马拔刀冲了过去，斩击被藤虎挡下后，又被藤虎用重力刀打入地底之下。这次交战，索隆的嘴角被打流血，战斗力比藤虎应该差一个档次。多弗朗明哥曾强调藤虎强如怪物，却完全没有把对方放在眼里。得知藤虎打算废除七武海制度，上去就是一脚，还扬言干掉对方。明哥这波操作纯属在口嗨，他的战斗力还远没有大将级别。当年与大将亲自交手，被对方瞬间冰封，实力完全不在一个档次。为了让路飞安心对战多弗朗明哥，萨博一个人挡住藤虎率领的海军，紧接着小秀了一波实力，捏碎巴斯提尤的斩蛟后，将其轻松秒杀。不过与藤虎单挑显得有些吃力，靠着稍稍果实元素化躲避重力攻击，最终2人达成某种协议后停手。
可见藤虎和萨博都认可了对方的实力。押送明哥去海底监狱的路上，藤虎一行人遇到了赏金10亿的杰克，明知道对方有藤虎、战国与鹤中将，还是强行把海贼船铐了上去。战国与鹤都是年纪大的老者，打杰克应该是藤虎担当的主力。最终杰克被打成重伤，跌入海底，靠着鱼人的特性才保住一条小命。世界会议期间，萨博带着3位军队长去圣地向天龙人宣战。为了拯救同伴暴君熊和奴隶们，他们与大将绿牛和藤虎爆发冲突。绿牛的对手是巨人族的墨吕，手掌被对方用3叉戟刺穿受伤。藤虎的对手是自然系能力者卡拉斯，具体的战斗经过没有公开。事后藤虎的额头受伤，缠上绷带，不出意外就是被卡拉斯打伤的。卡拉斯能用煤灰制造有意识的乌鸦，很可能是自然系觉醒的效果。在剧场版红发歌姬中，藤虎与黄猿一起出动，目标是干掉乌塔，搞定歌之魔王后，香克斯告诫海军，乌塔是红发海贼团的家事。藤虎没有给面子，做出拔刀的架势，一副能抗衡4皇团的态度。香克斯彻底愤怒，释放霸王色霸气，很多中将抵挡不住，倒地不起。藤虎见状也是彻底认怂了，只能收起刀，选择乖乖离开。本贝克曼的核心能力全部公开，对霸气的修炼达到4皇级别，顶上战争能妥妥的灭掉黄猿。当年香克斯在东海丢掉一条左臂，按理说战斗力有所下降，却能在6年前成为4皇。据说是红发海贼团是双4皇配置，除了船长香克斯有皇级战力，本贝克曼的实力也能达到4皇级别。不过本贝克曼的战斗场景非常少，目前只确定他拥有3种顶级能力。第一种就是超强的智慧，尾田曾公开过，本贝克曼是世界上最聪明的人，不管是新世界的强者还是七武海，都非常畏惧他的谋略。当年白胡子带队去马林饭多救艾斯，对智将战国的计策非常忌惮，整场战斗2个人都在斗智斗勇，可见智慧也是战斗力的一种体现。路飞在鬼岛决战中击败凯多。红发海贼团来到和之国近海赶走绿牛后，香克斯决定加入抢夺大秘宝的行列，还特意找本贝克曼单独商量。从此也能看出来，香克斯对本贝克曼的智慧也非常依赖。本贝克曼每次出场都拿着一把来福枪，第2种技能就是枪法。当年在东海对战山贼西格，他就用来福枪瞬间秒杀一群小喽啰。后来去马林饭多救路飞，本贝克曼用枪指着大将黄猿的脑袋，一向嚣张的黄猿也只能乖乖举起手，对本贝克曼也有一些忌惮。当时有很多海米不能理解，堂堂的海军大将为何会害怕一位皇父，也猜测本贝克曼能将子弹缠上霸气，黄猿的闪闪果实也无法躲避。这种说法并不是很准确，女儿国的战士可以将霸气缠绕在弓箭上，可见将武装色缠绕在子弹上并不是本贝克曼的独有能力。本贝克曼的第3种能力就是对霸气的修炼非常强大。在剧场版红发歌姬中，尾田曾公开过他拥有超越大将的霸气。当年黄猿乖乖举起双手，很大可能是害怕本贝克曼的霸气。红发海贼团来到巨人之岛埃尔巴夫，遇到曾经的对手基德海贼团。从垃圾路的话中可以推断出，当年是本贝克曼打断了基德的胳膊。香克斯使用见闻色预见未来，探查到基德会带来巨大的破坏，立马出动使用一招霸王色缠绕攻击神臂，将基德和基拉瞬间秒杀。在此之前，本贝克曼询问香克斯是否探查到不得了的未来，也能确定本贝克曼的见闻色等级达到了预见未来的地步。如果本贝克曼真有4皇级别的战斗力，很可能也会霸王色缠绕攻击。当年黄猿乖乖举起双手不敢攻击，是真的担心会被本贝克曼干掉吧。自从路飞在鬼岛击败凯多之后，就有海米在讨论现在的草帽团能击败几位海军大将。在漫画1901话中，尾田通过陆琪给出了一个答案。当年白胡子带队去马林饭多救艾斯，海军出动众多中将和3位大将，外加5位王下七武海。在白胡子被斯库亚德刺穿身体前，战局一直处于焦灼状态，3位海军大将轮番攻击，都没能对白胡子造成任何伤害。马尔科对战大将黄猿，挡下8尺琼勾玉后一脚将其踢飞。钻石乔兹与大将亲自战斗，也能将对方撞飞受伤，嘴角流血。如果白胡子没有受到暗算，顶上战争的胜负还真不好确定。后来红发海贼团来到马林饭多，战国选择给香克斯面子终止战争。当时黑胡子海贼团已经离开，3位大将还有继续战斗的能力，海军不敢与红发海贼团战斗，可以认定4皇团能抗衡所有大将。现在草帽团正在弹头岛冒险，黄猿已经与路飞正面爆发冲突，陆琪立马背叛与路飞的联盟，偷袭贝加庞克却被索隆挡住，居然大言不惭地说只要有他和黄猿在，就能灭掉草帽团所有人。陆琪虽然有恶魔果实觉醒能力，战斗力也不会超过海军大将，难道说现在的草帽团连2位大将都打不过吗？这玩笑开大了。目前路飞的对手是大将黄猿，刚开始交战还看不出谁占据优势，路飞露出一脸自信的笑容，强调比在香波地群岛强100倍。在鬼岛屋顶对战世界最强生物凯多，路飞觉醒换受众尼卡果实，外加掌握最顶尖的霸王色缠绕攻击，战斗力完全不输给任何大将。虽然说黄猿至今没拿出全力战斗，想打赢现在的路飞也非常困难。陆琪当上 CP9 之后可谓非常嚣张，对待元帅赤犬一点面子不给，在剧场版中与萨博有过战斗，2人的实力也在伯仲之间。不过对战武当状态下的路飞可以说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。综合来看，陆琪的战斗力最多也就是接近海军大将的水平。索隆在和之国的实力提升很大，得到妖刀研磨让武装色升级，
拖着30多处骨裂的身体，在凯多胸口留下一道深深的伤疤。又在对战岩灾境时觉醒霸王色，战斗力绝对不输任何大将。陆琪与索隆的对决，不能保证索隆会完胜，至少不会输吧。草帽团中还有山治、盛平和罗宾，都有大看板级别的战斗力。娜美得到宙斯之后，成为真正的天后女王，战力输出也很强。这几个人联合起来战斗，对抗一位海军大将完全不是问题。陆琪说和黄猿就能搞定草帽团，怎么看都是一个笑话了吧？有哪些神级恶魔果实惨遭埋没？大将级别的战斗力被能力者浪费。都说自然系果实拥有毁天灭地的力量，卡里布所吃的沼泽果实算是例外，对战斗力提升不大，还给自己弄一身黏糊糊的淤泥，注定一辈子单身的命。沼泽果实的能力并不算弱，可以将身体的任何部位变成泥浆，获得沼泽一样强大的吸引力，能将任何事物慢慢吞噬吸入其中。不管是赤犬制造的岩浆弹，还是藤虎召唤的陨石，都能被沼泽吞没。卡里布却把沼泽果实当仓库，用来存储各式各样的武器和粮食，完全没有用来提升战斗力，也导致他出场至今一直被秒杀。武器果实的能力非常简单，就是将身体变成不同种类的武器，即便是变成威力强大的炮弹爆炸，化成碎片也能恢复成原本模样。Baby 5对武器果实的开发并不会，只能将身体变成普通的武器，对战斗力的提升也不大，场面上看着很华丽，遇到强者就被秒杀。从贝加庞克发明的各种武器来看，也拥有堪比顶级强者的破坏力，甚至有不输远古兵器的圣母烈焰，一次攻击就能毁灭一整座岛屿。如果 Baby 5能变出如此强大的兵器，战斗力应该能接近大将了吧？看侍郎的比比果实能力绝对逆天，能将画出来的任何事物实体化，这简直是造物主一样的能力，画一座金山和一个姑娘轻而易举。不过看侍郎的梦想是做一名演员，对绘画能力没有进行提升，画出来的作品质量非常差，也没能让战斗力达到很高的高度。如果能画几条凯多一样的青龙出来，回岛战争路飞也不会获胜。比比果实给乌索普吃非常合适，以他深厚的绘画能力当个4皇没问题。凯多和路飞的决斗完结后，才发现幻兽种果实比自然系更加强大。专注高端局的不死鸟马尔科拥有轮番对战3位大将的实力，还有凯多的女儿大河，吃了大口真神果实一度能与凯多单挑。不过八岐大蛇果实算是例外，神级能力被黑炭大蛇彻底浪费了。八岐大蛇是神话故事中的怪物，拥有堪称无敌的破坏能力。可惜在大蛇将军的开发下，八岐大蛇的外貌很丑还很弱智，只是额外增加了8条命，对自己的战斗力没有任何提升。与赤鞘九侠战斗时被瞬间秒杀，也难怪凯多会舍弃他霸占和之国。如果换成一位果实开发天坛师，将八岐大蛇开发到觉醒状态，不能说超越世界最强生物凯多，当一位海上皇帝应该不难吧？最强2把手是谁？终于确定，索隆觉醒霸王色后才排第4，第2名已经有4皇级别的实力。来到和之国后，索隆的战斗力连续提升2次，用黑刀秋水换来妖刀研磨，等同掌握武装色流应用法。遇到赏金3亿5千万的阿普，索隆稍微认真点，一招将其秒杀。来到鬼岛屋顶对战2位4皇，索隆借助研磨差点砍掉凯多的龙头，又挡住4皇合体技能霸海一瞬间，身体30多处骨裂让基德敬佩，拖着重伤的身体用出9刀流亡者系，在凯多胸口留下一道深深的伤疤。与赏金13亿9千万的岩灾境战斗，前期索隆的攻击毫无效果，外加妖刀研磨出来捣乱，差点让索隆被岩灾境干掉。最终索隆觉醒霸王色霸气，干掉岩灾境登基地狱之王。此时索隆的实力即便不如大将，也是无限接近大将的级别。不过相比革命军的2把手萨博，索隆的实力还是稍微弱了一些。萨博从小在革命军中成长，有龙亲自训练，霸气体术都是顶尖水平。吃下烧烧果实后，萨博与大将藤虎战斗，场面上也是不分胜负。还有对战动物系觉醒者陆琪，萨博也展示出强于对方的实力。世界会议期间，萨博与吴老星和伊姆有过交手，虽然被打成重伤，能从6个顶级强者手下逃走，萨博的实力至少不输任何海军大将。红发海贼团除了是铁臂海贼团，还拥有所谓的双4皇配置，除了香克斯拥有4皇实力外，副船长本贝克曼也属于4皇级别。红发海贼团去马林范多救路飞，香克斯挡住赤犬的岩浆拳头，本贝克曼用枪指着黄猿的脑袋，让所谓的海军大将乖乖举起双手顶上。战争完结后，铁头基德挑战红发海贼团，被打断一条胳膊惨败。从垃圾路的话语能推断出，弄断基德左臂的人就是本贝克曼。不过本贝克曼未展示过霸王色，也不确定拥有霸王色缠绕攻击。巴基莫名其妙当上4皇后，从实力上看，鹰眼是十字工会2把手，作为世界最强剑豪，鹰眼经历的战斗不多，也未展示过全力。曾经与香克斯进行过多次决斗，据说都是不分胜负的结果。得知香克斯断掉左臂后，鹰眼不屑与他决斗，自认实力超过对方。香克斯拥有最顶级的霸王色缠绕攻击，一招神臂能秒杀赏金30亿的基德，还拥有比预见未来更强的剑纹杀，能让敌人的剑纹色霸气失效。速度方面拥有瞬间移动的能力，能超越拥有光速移动的大将黄猿。既然鹰眼能匹敌香克斯，在霸气修炼和速度方面自然不会弱于对方。赏金达到35亿9千万贝利的鹰眼，才是当之无愧的最强2把手。
吃下唯一的双生恶魔果实，轻松秒杀未来的海军大将。众多强者评价汉库克的实力强弱。从圣地玛丽乔亚逃走后，汉库克三姐妹藏匿在香波地群岛，在雷利和夏奇的培养下提升实力。18岁回到九蛇岛担任女王，第一次出海远征就被悬赏800万贝利，随后被邀请加入七武海。元帅战国曾说过，汉库克拥有霸王色，战斗力很接近大将。为了顺利处决艾斯，海军不得不召集七武海对抗白胡子海贼团。吴蜀奉命前往九蛇岛，刚见到汉库克就被来了一个下马威，所有的海军士兵被瞬间石化。吴蜀用刀刺穿手掌才保留一丝清醒。吴蜀的战斗力其实并不弱，在顶上战争把路飞按在地上摩擦。赤犬当上元帅之后，让他做海军基地总长官，大有当未来大将的潜质。斯摩格吃了自然系烟雾果实，前期谁都打不过，后期也是谁都打不过。见到老对手路飞一点没留情面，用海楼式武器死死按住对方的脖颈。汉库克见到老公挨揍，怒气值瞬间拉满，一脚踹断斯摩格的武器。斯摩格是敢言敢怒不敢动手，也是自认战斗力比汉库克差很多。青雉见到赤犬要杀路飞，立马甩出一个冰刀击中路飞胳膊。即便对手是大将青雉，汉库克也没有害怕，打算冲过去救路飞，不过让马尔科抢先了一步，飞过去一脚将青雉踹飞出去。从此也能看出来，汉库克自认有对抗海军大将青雉的实力。七武海制度废除后，汉库克的赏金涨到16亿5900万贝利，比所谓的皇父高出很多，也是认可他有接近大将的实力。海军对汉库克的实力也非常认可，派遣2名中将去逮捕他。与此同时，还让科比和2名赤天使一同前往九蛇岛。之后的剧情可以确定，赤天使的战斗力并不比七武海差，也能反映出海军很认同汉库克的实力，才会派出如此强的阵容。黑胡子拥有接近40亿的赏金，也非常认可汉库克的战斗力，带着2名手下去抢夺甜甜果实，结果被瞬间石化，不能动弹。黑胡子趁机抓住汉库克的脖子，却不敢动手拧下他的脑袋。一方面是担心干掉汉库克会失去2名伙伴，另一方面也是畏惧甜甜果实，松手之后自己也会被石化。从甜甜果实的图鉴来看，属于双生果实，也难怪黑胡子要得到它。好在冥王雷利及时出现，给了黑胡子一个台阶，才化解了尴尬局面。如果要判断汉库克的实力强弱，得看揍路飞的人到底有多强。在剧场版狂热行动中，最强觉醒者巴雷特差点干掉路飞，愤怒的汉库克飞过去就是一脚，差点把巨大的合体怪物踹倒。如果让汉库克前往和之国，他会干掉世界最强生物凯多，路飞也没有机会觉醒幻兽种尼卡果实。赤犬畏惧的人到底有多强？全部会霸王色缠绕攻击，赏金总和超过200亿贝利。顶上战争开打后，青雉率先出手冰封巨大海啸，又主动攻击白胡子，被震荡波从空中击落。黄猿甩出大招8尺琼勾玉，企图对白胡子进行斩首行动。光粒子被马尔科全部挡下，自己也挨了一脚被踢飞。只有赤犬在忌惮白胡子的实力，没有立马攻击世界最强男人，利用大窝蜘蛛与罗杰的仇恨，策反他捅穿白胡子的胸膛。之后赤犬才敢站出来战斗，用岩浆拳头重创白胡子的胸口。见到艾斯丧命在岩浆拳头之下，愤怒的白胡子来到赤犬身后，赤犬露出一副惊恐的表情，明显是在忌惮身后的世界最强男人。白胡子不愧是赏金50亿4600万的人，拖着重伤的身体差点干掉赤犬。路飞抵达马林范多后，战国第一时间曝光他的身世，爷爷是海军英雄卡普，老爹是革命军的首领龙。赤犬露出愤怒的表情，强调路飞是龙的儿子，必须取下他的首级。干掉艾斯之后，赤犬拼尽全力追杀路飞，慎平出来阻挡没用，马尔科和比斯塔出手保护路飞，也没能挡住赤犬的脚步。被白胡子暴揍一顿后，赤犬拖着仅剩的半条命，仍然要追杀路飞。可见赤犬非常忌惮龙的战斗力，担心路飞会继承强大的基因，毕竟龙是世界上最危险的罪犯。据说赏金拥有50亿贝利，为了将路飞的命留在马林范多，赤犬甚至对同伴科比出手。见到香克斯挡住岩浆拳头，赤犬一脸惊恐，喝得冷汗直流。他很清楚香克斯的战斗力，但凡自己敢动一下，脑袋必定落地。当香克斯放走路飞时，赤犬也只能嘴上说说，不敢与之战斗。毕竟香克斯拥有40亿4890万的赏金，赤犬自然不是他的对手。世界会议开始前，海军监测到大妈与凯多通话，目标是草帽路飞。黄猿主动请求去和之国一趟，赤犬立马让他最好不要去，嘴上说是担忧和之国的武士，真实情况是忌惮世界最强生物凯多。之后的剧情也强调了，海军不敢管和之国的事，是因为凯多的存在，毕竟那是世界最强生物，赏金达到46亿1100万，大将完全不是对手。得知路飞击败凯多和大妈之后，赤犬派遣绿牛去和之国处理残局，特意强调让绿牛不要去招人路飞，也是在忌惮赏金30亿的新四皇。路飞觉醒幻兽种尼卡果实后，战斗力完全在海军大将之上。此时的赤犬略微有些惆怅，为何会在如此乱世成为海军元帅？只存在于 Big Mom 海贼团的食物系果实，曾经吊打过路飞，也玩虐过娜美，还有一个得到过2位四皇的认可。第一颗是甜甜果实，拥有制造粘稠状糖浆的能力，能力者是四皇大妈的长子佩罗斯佩罗，他能用糖浆制造各式各样的武器战斗，也能将人体包裹在糖浆内让其窒息，将糖浆凝固变硬，还有不错的防御作用。不过防御效果太差，很容易被敌人打破。甜甜果实的弱点是怕热，简直被火系果实完克，这也导致佩罗斯佩罗的战斗不算强，拥有7亿贝利的赏金，却没能成为甜点将星之一。第二个是饼干果实，能力者是克利加，只要双手拍一拍，
就能制造出坚硬的饼干。不过防御的硬度比不过钻石果实和屏障果实。与路飞战斗的时候，克利驾制造出大量饼干士兵，能抵御2档和3档的攻击，只有靠4档才能击倒他们。不过饼干士兵特别怕水，变软后战力下降，口感也会提升。路飞吃起来毫无压力，才能打赢赏金8亿6千万的克利驾。饼干果实最适合让乔巴吃，能避免自己当储备粮被下锅的窘境。第3颗是奶油果实，吃了它注定会单身一辈子，不仅对战斗力的提升不大，还会大大拉低你的颜值。欧佩拉吃下奶油果实后，脸部和鲜奶油一样软塌塌的，还有乳白色的液体流下，看起来非常恶心，让人不敢靠近。而且奶油还有很强的灼伤能力，试问哪个美女敢拥抱它？第4颗是黄油果实，拥有非常强的控制能力，能力者是大妈的女儿加蕾特。用黄油束缚住敌人后，只要被束缚的生物听到她的呼唤，身体就变得无法动弹。娜美与加蕾特战斗时，双手被控制后，只能任由对方摆布。如果遇到武装色很强的对手，黄油果实的战斗力几乎为0。第5颗是诺诺果实，属于超人系却拥有自然系的属性，能力者是卡塔库利，赏金达到10亿5700万贝里，不仅能从身体内制造年糕，还能将自己身体变成年糕。在对战路飞的橡胶果实时，诺诺果实展现碾压级别的特性，不管路飞使用什么样的招式，都会被卡塔库利用更强的招式压制，配合武装色和见闻色御剑未来使用，完全吊打4档状态下的路飞。这也让很多海迷认为卡塔库利拥有接近大将级别的实力。黑胡子派大将亲自去抓布林，也是在忌惮卡塔库利的战斗力，担心让其他同伴闯入蛋糕岛，很可能会被卡塔库利击败。在剧场版红发歌姬中，卡塔库利与香克斯一起对抗歌之魔王，使用出见闻色御剑未来，战斗力也得到了4皇香克斯的认可。如此来看，当年路飞能击败卡塔库利，实力真的超越对方了吗？马尔科挡下凯多的热息拯救娜美，路飞在鬼岛屋顶觉醒换受众尼卡果实，海贼王1070集动画更新，乔伊波伊正式归来。因为 CP0 小队长的介入，路飞倒在凯多的狼牙棒之下，4档也随之消失，两眼翻白，一个人静静地躺着。城堡内的战斗还在继续，所有人都在等待路飞的凯旋。此时桃之助对大河说，完全感受不到路飞的气息。CP0 的小队长拉低帽檐，已经做好必死的准备。面对凯多的狼牙棒，他没有做任何反抗，静静等待死亡，没能与路飞展开公平的决斗，让凯多变得异常愤怒，变成一条巨龙，朝着城堡的会场吐出一股热气。他让武士们快点把玉田的儿子桃之助交出来，并向众人宣告，路飞已经在鬼岛屋顶的战斗中丧命。对于路飞战败的消息，小玉流着泪表示不能接受。娜美也站出来怒骂凯多是蜥蜴，坚信路飞是不会死的，因为他相信自己的船长会击败任何敌人安全归来。面对娜美的挑衅，凯多没有手下留情，直接喷出一股热息。好在马尔科及时出手，用身体挡住热息，救了娜美一命。小马哥告诉所有人，千万不要自暴自弃，战争还远没有结束。凯多没有继续攻击娜美，开始宣告新鬼岛计划。他不会像大蛇将军一样心慈手软，会将和之国变成武器工厂，所有人都会成为奴隶工作到死。最后凯多强调，必须快点交出桃之助，否则就会战死。武士们并没有被凯多的话吓住，宁可战死也不甘愿成为奴隶。得知路飞被凯多打败之后，桃之助有一些自暴自弃，连路飞都打不倒的人，他们又怎么有办法获胜？大河对此并不接受，鼓励桃之助战斗到生命的最后一刻，即便丢掉性命也不能当奴隶，这才是武士该有的觉悟。见到巨龙凯多加入战场，百兽海贼团的气势得到提升，对战大妈耗尽体力的基德，连普通小兵的偷袭都没能察觉。好在有罗及时出手化解危机，并让基德最好保存体力。接下来他们还需要对战世界最强生物凯多。看着凯多在战场上无情攻击，娜美依旧不相信路飞会战败，她呼喊着路飞的名字，眼泪忍不住的往下流。躺在鬼岛屋顶的路飞好像听到了娜美在呼唤他，心脏开始慢慢的跳动起来。一直在和之国近海的相主也感受到了路飞的心跳，他询问桃之助有没有听到那个异常让人怀念的声音。800年的时间过去，解放之谷的声音终于再次响起，乔伊波伊归来了，他就在鬼岛屋顶之上。此时路飞一个人静静的躺着，身上冒出一缕缕白色气体，头发也逐渐变成白色，嘴角露出一抹自信的微笑。接下来就是尼卡果实觉醒，世界上最胡来的力量登场。路飞觉醒尼卡果实将获得5个神级能力，掌握霸王色的全新用法能克制暗暗果实。第一个能力是同化周围的任何事物，超人系果实觉醒的最大特点就是同化。多弗朗明哥能让城镇的建筑物变成线，卡塔库利可以把镜子世界变成年糕，他们只是将无生命的物体元素化，路飞却可以对有生命的物体进行同化。对战凯多的时候，让巨龙的身体变成橡胶，从此也能看出路飞的觉醒能力已经超越普通超人系。第二个是超强的恢复能力，从目前的剧情来看，动物系觉醒能提升力量和恢复能力。海底监狱的狱卒兽属于被动觉醒，恢复能力堪称怪物，被狠狠揍了一顿之后，没过多长时间就能重新投入战斗。路飞觉醒之后，心脏变成解放之骨，能达到瞬间恢复的效果，对伤势和体力的恢复速度远超普通的动物系果实觉醒。从路飞以往的战斗来看，体力消耗过大是比较明显的缺点。对战凯多时被打落鬼岛，吃了卡里布1个月的口粮才能重新战斗，现在有了解放之骨的恢复能力，对路飞战斗的持久性提升很大。第三个是随意制造出武器战斗，从太阳神尼卡的剪影可以看到，他一手拿着剑，一手拿着长矛，从此可以推断出路飞在未来的战斗中也会使用武器来战斗。
曾经在恐怖三维帆船时就变成过梦魇路飞使用过剑战斗，还有与凯多战斗的时候顺手从空中抓住雷电当做武器。觉醒后路飞的战斗形式天马行空，很有可能会创造出强大的武器。第4个是霸王色与身体结合的新用法，路飞的2档是将空气注入血液中，增加战斗中的速度；3档是将空气吹进骨头里，拥有巨人族一样强大的力量。4档不仅有速度和力量的提升，还将武装色与人体融合。对战凯多学会霸王色缠绕攻击，不用触碰敌人也能造成伤害。接下来路飞将霸王色与身体结合，就是4档的武装色霸气一样，全身覆盖着霸王色，形成不能触碰的铠甲，完全克制暗暗果实。第5个是妮卡召唤同伴的意识。吴老星曾说过，妮卡果实拥有意识，一直在躲避世界政府的抓捕。从路飞以往的战斗中可以发现，他身上还有一股很特殊的意识，将战场上的人会被路飞的精神吸引，逐渐成为他的同伴。鹰眼就曾在顶上战争发现这一点，评价路飞拥有大海上最可怕的力量。随着幻兽众妮卡果实的觉醒，路飞也主动使用这种意识。在最后的大决战完结后，召唤全世界的朋友一起来开宴会。能克制轻质的恶魔果实都有哪些呢？在蜂巢岛对战昔日的恩师卡普，轻质展示出冰冻果实强大的一面。曾经冰封住圣胡安恶狼和大九等人，也让黑胡子都不敢轻易与他交战。不过有5个恶魔果实能克制轻质的冻果实，赤犬的岩浆果实绝对算一个。在顶上战争，轻质将海面冰封，导致包围必无法升起。黄猿建议赤犬发动岩浆果实来融化冰块，赤犬立马使用流星火山，将海面的冰块全部消除。后来赤犬与轻质在庞克哈萨德争夺元帅，10天10夜的交战过后，赤犬以微弱的优势获胜，是否也能反映出岩浆果实对冻果实有克制作用？当路飞乘坐罗的潜水艇逃走时，轻质立马使用冰河时代，将整个海面冰封，说是阻止路飞逃走，更像是防止海军出动抓捕路飞。黄猿立马甩出8尺琼勾玉，将海面的冰块全部打碎。从此也能看出闪闪果实在破碎冰块方面很好用。贝加庞克在改造暴君熊时，与闪闪果实也做了结合，让他能使用镭射光线对战索隆时能轻而易举融化一把剑。有如此高的温度，融化轻质的冰块也不算难事。艾斯的烧果实也能产生很高的温度，当年在马林范多对战轻质，就用火焰融化了冰块爆至嘴。现在是萨博吃下烧果实，实力可能比当年的艾斯更强，用火焰来克制轻质的冰块，可以说是轻而易举。能产生高温的恶魔果实还有一颗，就是超人系热果实。曾经的主人是动画原创人物阿奇诺，可以产生1万度的高温，能将刀剑等铁质物品轻松融化，甚至还能制造一个岩浆温泉，再坚硬的冰块也会变成水。后来热果实的主人变成大妈的儿子欧文，也能产生非常高的温度，能瞬间将海水加热到沸腾状态。不过欧文的战斗力太弱，即便果实存在优势，也会被轻质完虐。阵果实可谓是最强超人系，拥有毁灭世界的力量。轻质在顶上战争对战白胡子，将对方冻成冰块之后，却感叹震动无法被冻住。随后白胡子就将冰块震碎，从此也能看出轻质认定了阵果实能克制冻果实。现在是黑胡子吃了阵果实，当手下的人被轻质冰封时，他也说了能利用震动粉碎冰块，不过也会粉碎同伴的身体。可见恶魔果实即便存在克制关系，使用得当，战斗力也不会受到太大影响。英雄卡普会不会丧命蜂巢岛？尾田铺垫4处剧情给出答案。先说结果，卡普会安全回到海军基地。剧情1，轻质表明过自己的立场。当初卡普带着 Sword 队员攻击蜂巢岛，轻质第一个站出来与卡普爆发战斗。他强调过自己的立场是确保科比不会逃离蜂巢岛，也就说轻质只会让科比留下，不会取下卡普的性命。即便是黑胡子海贼团的成员对卡普出手，凭借他们的战斗力也不可能取下卡普的脑袋。早在冰火岛时，多弗朗明哥对斯摩格和海军出手，加入黑胡子海贼团的轻质依旧出手拯救老同事，还明确告诉过斯摩格自己所坚持的立场没有变。现在面对偶像和师傅，轻质更加不可能看着卡普被干掉。剧情2，战国与贺婆婆出动救人。之前的漫画就交代过，战国与贺婆婆知道卡普的行踪，同时还强调了贺婆婆的孙女孔雀也跟在卡普身边。贺婆婆知道蜂巢岛有多危险，必定会出动救自己的孙女。战国和卡普的交情更不用说，也会与贺中江一起去救人。目前的蜂巢岛上，除了轻质以外的人都算不上顶级强者。巨大战舰饿狼被卡普扔入海中，短时间内很难投入战斗。大九乔特一副醉醺醺的模样，火焰攻击完全不能造成伤害。溪流的战斗力还算不错，偷袭卡普成功，自己也受了重伤。还有战斗力未知的皮萨罗，或许算得上一个威胁。这几个人对抗战国与贺婆婆依旧没有任何胜算。要知道卡普和战国2个人就能抵挡整个黑胡子海贼团。剧情3，赤犬会出兵拦截黑胡子。罗与黑胡子在圣哲岛的战斗基本告一段落，不过海军一直在监视黑胡子一行人的动向，赤犬也很清楚，只要让黑胡子等人回到蜂巢岛，卡普和 Sword 成员的安全都无法保证。况且云雀也在其中，她一直被认为是赤犬的女儿。剧情4，黑胡子即便抓捕卡普也不会干掉他。假如黑胡子带着毒 Q 等人赶回蜂巢岛，将卡普击败后也不会杀掉这位海军英雄。黑胡子当前的目标是让蜂巢岛成为国家，之前抓住科比就是当做筹码与世界政府谈判。
现在有了卡普做人质，成功的概率会变得更大。结合上面的4个剧情来看，卡普的安危暂时不用担心。当下最重要的是，谁来阻挡皮萨罗的巨大手掌？卡普倒在地上，从表情来看已经非常疲惫。他的副官博加特是不该出手了，毕竟是敢命令卡普的人。也到了表现战斗力的时候。看到卡普在蜂巢岛受伤倒地，让海迷想起尾田曾说过的那句话：路飞会失去一位非常重要的人。当年艾斯在马林范多被赤犬干掉，让路飞认识到海贼世界的残酷，才会听从雷利的建议，让草帽团歇业2年提升实力。随后就在海米间流传一个说法，路飞在之后的冒险中还会失去一位重要的人。有人说是罗宾，他是唯一能读懂远古文字的人，不管是海军还是海贼都想得到他。和之国战争期间，凯多和大妈想要活捉罗宾，吴老星也命令 CP0 的成员必须抓住罗宾。现在鬼岛战争已经完结，罗宾依旧安全的活着。在漫画1087话中，卡普在蜂巢岛对战黑胡子海贼团，为了救科比被溪流偷袭受伤倒在地上，还对科比说了一句：别慌张，正义会获得胜利的，给人一种卡普留下遗言要归西的感觉。首先可以确定一点，卡普只是受伤倒地，还没有战败。亲自留守蜂巢岛的目的是不允许任何人带走科比。作为卡普的大弟子，自然也不会对恩师下毒手。溪流和其他几位黑胡子海贼团的干部并不强，他们没有足够的战斗力夺走卡普的性命。其次，战国与贺中将已经知道卡普去蜂巢岛，2位海军的老将出马，解救卡普逃走不是问题。再者，黑胡子在圣者岛对战红星海贼团完结，赤犬已经得知黑胡子的动向，必然不会让他顺利离开。只要黑胡子不回蜂巢岛，卡普的性命就绝对安全。如此来看，卡普不会像白胡子一样战死沙场。至于路飞会失去一位亲人，尾田并没有明确说过。尾田曾经在2003年的 Jump 节上曾说过，草帽团会在未来失去一位重要的伙伴。当时尾田觉得涉及到剧透，所以没有详细展开。从此海米中就有传言，路飞会失去一位亲人。后来在2007年的时候，尾田向读者强调，路飞会失去一位伙伴，而不是一位亲人。在2003年 Jump 上的话，是关于梅利号的剧情，那时打算让梅利号结束他的航海之旅。对草帽团的任何一位成员来说，梅利号都是一位伙伴，他的生命卡编号是11，也代表着他是草帽团一员。尾田说路飞会失去重要伙伴，就是在指梅利号结束航行，只是在当年涉及到剧透，才没有向读者做详细的介绍。海米中流传的路飞会失去亲人，现在来看就是谣言。卡普在蜂巢岛受伤倒地，说他会丧命也只是一种猜测，并不是所谓路飞会失去亲人的伏笔。卡普在蜂巢岛的战斗还未结束，现在说他战败还为时过早。不管怎么样，都希望卡普能安全回到海军基地。